为医者必当先具佛心，先医己心，而后医人。养生找小易，健康又如意。小易教大家每天10个养生技巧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的健康1分钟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小易。中医养生认为我们双手拇指根部，也就是我们的大鱼际处，脉血丰富，经常合掌摩擦，有保健我们上呼吸道的功能，可以提高我们的心肺循环，还可以提高我们身体的抵抗力。常常刺激我们的大鱼际能够帮助我们疏通经脉，清肺热，清肠热，化肠燥。所以我们平时可以有空的时候，可以多多的按摩摩擦我们的大鱼际，尤其是在春天，刺激大鱼际呢，也是一个很好的养肺的方法。具体的做法很简单，第一个呢就是正面摩擦，掌心相对摩擦大鱼际的位置。第二个呢，侧面摩擦，就是摩擦我们大鱼际的位置。我们也可以这么掌心向下，就这么摩擦。这几个动作每次我们做5分钟，有空的时候呢，可以多做一做。有肺热、凌晨3点早醒的大肠炙热的人更要坚持多做。中医认为早醒一般就是我们的肺火导致的。如果呢，你经常在凌晨3点左右醒来，那肯定是因为我们的心肺上火了。而心肺这2条脉都经过我们的大鱼际，所以心肺之火它都能去除。每日搓我们的大鱼际，还能防治感冒，也有很大的益处，并且对我们咽痛、打喷嚏、流鼻涕、鼻塞、咳嗽等症状我们用来摩擦我们的大鱼际也都可以缓解。好了，大家记住了吗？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。